去8年执政当中，两岸和平发展大家各行各业是都能够享受这样的一个共同的红利，而反而是在蔡英文民进党上台以后，两岸的现状才被改变，而这种恐惧感才大幅的上升。所以新党要在这里表达，我们的两岸主张是三点：第一点，基于法理，刚刚我们沈教授提到说，台湾的主权如何，而中国又如何，其实这样的一个用词并不是精准的法理用词。中华民国宪法和两岸关系条例都明定，是在一个中国架构底下有台湾地区和大陆地区，所以所谓的一国两制，并不是什么大陆片面的主张，而是我们自己的宪法法律就这么规定。如果要改，请国民两大党大家推动来改，不要违背法治。 第二，我们要面对现实，现实是大家讲所谓的抗中保台，但没有人告诉我们到底如何才能够达到所谓的抗中。我们的军事实力如何，要付出多少的代价？我们每年有超过几百亿的这个出超，来自于几百亿美金的出超，来自于大陆市场。请问我们如何能够抗中，要付出多少的代价？ 第三点，我们必须要来保障台湾。保障台湾，这是许多人听到统一就说是不是被这个并吞了哄加起啊？我在这边要表达，这是许多人自己没有信心，自己先退缩啊。 所谓的台湾方案从来不等于港澳模式啊！台湾方案是中华民国政府在国共内战之后今天在台湾如何结束这样的一个内战，两条路：第一条路，继续打仗打出个输赢，我们反对；我们希望能够有和平的方式来处理，两岸不能够对冲。我们正是希望能够不要走上最后对冲的命运，所以才要和平稳健的来追求一个政治的谈判，反而极独最后造成极统全面对冲，不是我们所乐见。谢谢。 接下来，我们邀请民众党来回答。一个就是在。